贝壳的贝甲骨文，这是最早出现的贝字。再下来，这个是海贝，甲骨文的发源地在中原一带，所以从沿海地区拿来的贝壳特别珍贵。它最早用于祭祀，就是有一个漂亮的海贝，在祭祀的时候摆到祭台去啊，因为珍贵的东西都要摆上去。后来呢，就成为货币。在华夏大地，贝壳流通到什么时候呢？在很多时候它都当钱来使了，一直到秦始皇统一中国以后，明令下旨废除贝壳，一律改作用钱，铜铸的和铁铸的。一开始是铜铸的，到了汉代的时候，生铁有了，就改成铁铸，那个就叫钱。钱最早在周朝的时候不叫钱，钱这个音是从另一个字来的。在周朝的时候，货币叫做权，货币叫做货权，慢慢权这个音就变成了钱。到了青铜时代以后，春秋开始就出现了钱。我们上一节课讲到这个葛了，为什么出现葛呢？因为最早的货币铸造的时候叫葛币，后来又出现了这叫刀币，各个国家铸的币不一样，所以钱里边的这个葛繁体字一眼就看出来，两个葛，后来出现刀币，再后来就只成了铜钱。钱原来叫权，所以为什么说薪水，就是因为它和烧的柴火和权一样，是过日子必不可少。为什么上海人不叫钱呢？叫钞票？因为上海是商业发达的地区，很早就用了纸币。大家知道这个山西的票号用了纸代替钱，那实际上是一张契约。真正用上票子是上海这样的近代的都市。